嗨，大家好，今天上手的呢是我们这个 ROG Phone 7 Ultimate。那频道有拍过蛮多手机相关的影片，我个人每一年呢也会换2次手机，但是这个真的是我第一次接触 ROG Phone， 可以说是满满的惊喜。如果你们跟我一样从来没有用过 ROG 手机的朋友，你们一定要好好看完这支影片，跟我一起体验 ROG Phone 7 Ultimate 开箱整个满满的仪式感，真的跟其他旗舰款手机的方向很不一样哦。光是它这个外包装盒啊，就长得跟别人不一样。使用的是三角主体的一个多边形设计，打开之后呢，里面有附了一个保护壳，再来就是手机底部有一条 Type C 的充电传输线，以及一颗65瓦的充电头，另外还有一个我这辈子从来没有见过的这个空气动力风扇 7， 还有一个它专属的保护套。那我一直都知道 ROG Phone 有专属的一个动力风扇，但是亲眼见到跟上手的感觉还是蛮特别的，而且呢，它做的是真的非常的精致哦，上面还有按键可以让你在游戏中做使用，这个呢后面我们再来讲。那今年 ROG 还有推出2只手机，分别是 ROG Phone 7跟 ROG Phone 7 Ultimate。那这2只手机在规格上面是一样的，唯独我手上这一只 ROG Phone 7 Ultimate 它有多了一个彩色后置幻视萤幕与空气动力散热阀，而且它机壳的呈现方式啊也不太一样。ROG Phone 7呢，它是用半透明的元素的设计，那其实2只手机看起来都非常潮流科幻感，跟他们以往出的手机啊都有类似的设计语言，我只能说非常的前卫。那 ROG Phone 7 Ultimate 它这个彩色后置幻视萤幕啊，你是可以设定它在不同的状态下显示不同的动画，甚至可以设定自己的照片或是影片，真的非常特别。不管你是在充电或是来电，甚至游戏中，都会有不一样的画面在这上面呈现。那空气动力风扇7呢，它除了可以强制散热，让手机有更好的发挥效能，更厉害的在这里，这次 ROG 也在这里面加了一颗重低音单体，搭配 ROG 7系列招牌的双正面立体扬声器，你的手机就会摇身一变，变成真的2.1声道的随身剧院。大家仔细看哦，它的左右扬声器是放在它的左右两边，那一般的手机都是配置在这个底部的位置，它则是两边平均放在萤幕正面的位置，确保声音可以更平均的送出，并且指向性会更准确。本次延续上一代由德国音效专家 Direct 调教空间音讯，在声音指向性给人更沉浸的一个体验，确实比我手上其他旗舰款的手机声音都还要再更厚实，推力也明显比较强。那另外这一次呢，也用上了3D 封装技术，提升有效容积达 50%， 低音表现增强 20%。那音量上呢，也不会因为低频比较重就变小，或是中高频被覆盖。那搭配风扇的低音效果可以提升到77%，表现可以说是非常让人意外。这个真的是我从来没有在其他手机看过的设计。先别说声音要上下平均就已经很难了，要做到多一个重低音喇叭，我真的只能说超强，到底是谁想到了？真的需要加薪哎。那 ROG Phone 7呢，它有支援 Qualcomm aptX 跟 aptX Lossless 的无损技术，更加入了 Direct Virtual 剧院级的空间音效，无论选择有线耳机还是蓝牙耳机，都同样能达到最佳的一个听觉效果。再来呢，就是它的风扇底部这边是有一个 Type C， 还有一个3.5mm 的插孔，上面还有配置 RGB 灯光，也可以在 Armoury Crest 设定颜色跟闪烁的一个模式，真的是科技味十足。老实说，我真的蛮喜欢的有 RGB 灯光，我真的是完全没有抵抗能力。如果搭配音乐去播放的话呢，真的很有夜店的感觉。我那天在测试的时候啊，在我的办公室玩了一下游戏，然后播音乐，还有看 Netflix。同事浩浩要下班的时候，他就问说：“刚刚的声音该不会是 ROG Phone 7发出来吧？”我就说：“对啊。”他就吓到说：“真的很大声的，而且低音很厉害的感觉，真的没有在夸张。”我直接实测给你们看。而且就算你没有加装空气动力风扇7，我觉得它手机本身原生扬声器出来的声音，真的一听就知道，跟我用过的手机是完全不一样的。我这边来做一个盲测好了，我请同事播同一段声音的片段，然后让我来猜哪一个是 ROG Phone 7所发出来的声音。好，现在来到我们盲测的部分。那在我面前呢，目前有3只手机，其中一只呢就是我们 ROG Phone 7 Ultimate， 那另外2只呢则是现在线上的其他品牌的旗舰手机。那我现在呢要把眼罩戴起来，然后浩浩呢会帮我分别播放3段一样的声音，让我去猜猜哪一只是今天的 ROG Phone 7 Ultimate， 看看会不会成功。好，我们现在开始吧。你来干嘛？你来凑热闹吗？
好，那我们现在播放第一支 A 手机喽。好 ，A 手机。好，现在要播放第二支 B 手机。好。现在要我觉得好像有点明显呢。好。好。我猜是 B 手机吗？对。是吗？对。你知道为什么知道吗？这太容易了，因为 B 手机它播放出来，它刚一开始前面那个轮胎的声音就是的声音，它那个就是非常厚实，而且它的声音就是非常平均，所以呢，我一听我就知道，它就是跟其他2只手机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一猜就知道了。我刚才还有点紧张，会有点分不太清楚，但是呢，其实蛮明显的，就是如果你只用耳朵听的话，真的很厉害大成功。那我们回来看 ROG Phone 7 Ultimate 其他规格，它正面使用的是6.78寸 Full HD Plus AMOLED 的萤幕，强光下的峰值亮度呢是1500尼特，在户外使用也完全不用担心看不清楚萤幕。那萤幕最高刷新率可以来到165赫兹，你可以在设定里面呢调整成自动调节，或是自行选择60、90、120、144跟165赫兹。那 ROG Phone 7系列呢，使用的是目前最新高通的 Snapdragon 8 Gen 2的一个台积电制成的处理器。那这颗处理器的效能呢，我想就真的不用我多说了，因为目前市场上有使用的手机评价上面都比 A Gen 1当时推出来的时候还要再好。那它全部采用 LPDDR5X 16GB 的 RAM，UFS 4.0 512的容量，可以让传输跟读取的速度更快。在效能上面呢，可以说是市面上目前最高的配置。其他一般旗舰款的手机啊 ，RAM 都只有配置大概12GB 而已。说到 ROG Phone， 大部分的人都会觉得它是一台游戏专精的手机，但我体验下来啊，我更觉得 ROG Phone 7它是一台全方位的娱乐手机。那一般手机在效能全开的时候，最害怕碰到什么？当然就是过热造成的锁屏、掉帧。ROG Phone 7系列也透过内部 ROG 专属独家的一个速冷循环液态均温板来加强散热，透过最新的3叉圆柱与6条冷凝通道的设计，让散热的效率可以提升达到168%。那游戏的时间比较长的话呢，它的空气动力风扇 7就派上用场了。我觉得最酷的是装上之后，它手机背面的空气动力散热阀就会自动开启，把外部的冷空气高速直接吹进手机内部的一个散热鳍片。那这个空气动力风扇 7呢，它有一个预热速冷的一个智慧系统，可以自动调节风冷、酷寒还有急冻3种模式。那除了风扇的转速，风扇内的制冷晶片也在各种模式中会有不同程度的一个介入。好，那音量这么大，多了一颗重低音，续航力当然很重要。ROG Phone 7系列呢，它配上的是一颗6000毫安时一个电池，这也是我家目前所有手机里面最大的一颗电池，而且呢，它还有支援65瓦的快充，从0充到100%啊，充饱不需要45分钟，而且它还有支援旁路充电，也就是呢，你插着电使用手机的时候，它是直接使用充电线的电去提供给手机，而不是电池。这样的话呢，长时间追剧、听音乐就可以有效延长电池的一个使用寿命。哦，对 ，ROG Phone 7系列它有一个很酷的东西，就是 Air Trigger。其实手机侧面这边呢，它有放了2个超音波的一个触控按键，可以在游戏里面去设定操作，也有体感感测器，以及4颗风扇上面的一个实体按键，你都可以去选用设定这个部分。看你自己的习惯怎么去操作。那这2颗超音波触控按键啊，在设定里面，你也可以去设定短握压跟长握压的一个操作反应，像是 Google 助理、手电筒、开启相机等等的。我记得以前手机啊也有像这样握压启动的一些功能，但是现在几乎已经没有手机有了。那 ROG Phone 呢，它把这个超音波按键不只可以让你在游戏中做使用，你平常直立使用手机的时候，也可以额外去设定运用。我觉得非常的聪明。那在游戏系统上面啊，他们有一个游戏精灵，是专门为游戏玩家所打造的一个专属 UI， 这也是我从来没有看过一次可以设定这么多东西的一个游戏模式 UI。
不管是在上面客制化设定萤幕更新率、网络切换、精华智慧录影、阻挡通知，那刚刚提到的旁路充电都可以在游戏中的画面直接去做设定。还有一个隐形挂机模式，你开启之后呢，它就可以让游戏在背景中去执行，那系统不会暂停或是停止游戏。因为如果我们一般把游戏弄到背景之后呢，游戏的 App 就很有可能会被关闭。那其实 ROG Phone 7系列在系统上面啊，真的是有 ASUS 他们自家优化的一个设定 UI， 跟原生安卓系统有稍微的不太一样，但使用起来我觉得蛮好用的。不管在平常滑手机跟使用上面，我觉得它的顺畅反应程度，老实说真的蛮不错的，连指纹解锁速度在大多数的时候也明显比我正在使用的手机还再快一点点，真的是让人家非常惊艳。这次的开箱，总体而言呢，第一次开箱 ROG 手机的我，可以说是非常意外，感受 ROG 在经营游戏手机上面多年的成果。那好多东西呢，都是我真的从来没有体验过的，也是其他手机不曾有的一个功能。我觉得今天不管你是不是游戏重度玩家啦，如果呢你厌倦一成不变的手机，真的可以玩玩看 ROG Phone。即便呢你只是追剧或是看看动画，那个娱乐体验真的是跟一般手机完全不同，特别是喇叭音效，真的一定要到专卖店实际体验看看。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如果大家对 ROG Phone 7系列还有任何问题的话呢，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给我。那喜欢今天朋友记得跟你分享，不要忘记开小铃，今天的通知，我们下次影片见，拜。